这次要来介绍一个我个人学习上很常使用的一个工具，它叫 SMind。它是一款免费的软体，主要是用在做心智图。当然，它也可以做一些比较常见的，像流程图、鱼骨图、组织图等等。我们在后面会手把手带大家做一个简单又实用的作品。而心智图是什么呢？心智图的样子有点像是人的神经网络，从中间的核心部分向周围不断延伸拓展，细分出许多的分支，慢慢形成一个网状脉络。而它的使用方法是，把一个中心主题放在中间，然后像一棵大树长大一样伸展开来，会有主干、树枝还有树叶。逻辑上是从最上层慢慢拆分成越来越小的细节，而这样的做法有助于分析、快速理解所要传达记忆的内容，很适合用来学习或是分析复杂的问题，还有强化学习效果。根据资料，心智图是由英国的托尼·博赞于1970年代提出的一种辅助思考工具，而他同时也是世界记忆力比赛的创始人。一般而言，我们常把人脑分成左右脑，分别负责不同领域的思考。左脑主要负责逻辑还有语言部分，右脑则是偏向创意还有艺术。心智图因为具备语言、逻辑、图像、色彩元素，因此同时会用到左右脑做思考。因为这种工具的表现方式与人类的发散性思考相近，所以越来越常被使用在创造性的思考领域中。由于人的思考是偏向图像化，而这也是心智图最大的特色。想象一下，当你想到老掉牙的牛顿苹果的故事，你的脑袋里是不是马上产生一幅画面？有个人坐在一棵苹果树下，然后一颗鲜红色的苹果冷不防从树上掉了下来，不偏不倚打中坐在树下的牛顿，很有画面，不是吗？这就是我们心智的力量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脑补。我们倾向使用图像化的思考模式，而非仅仅文字或是句子。心智图常在主要的环节使用图像来表达，因为图像能比文字更直觉地传达内容。图像搭配其他关联文字，会形成一个完整的知识系统。一般来说，心智图有分成手绘还有数位的方式，但是原则都是一样，包含图像、关键字、线条、颜色、结构。使用上可以从很简单的自我介绍、学生的学习笔记，一直拓展到整个公司的商业决策，能适用于大大小小不同的情境。那介绍了那么多，我们就来动手做做看吧。就从最实用的自我介绍开始。首先，我们开启 SMind 之后，新增一个心智图档案。然后我们会看到，一开始会有一个中心主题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的题目。我们点选中心主题，然后按下键盘的 Tab 键，可以建立主要主题。这里我们先新增4个主要主题。因为是自我介绍嘛，
那中心主题就用自己的名字取代咯。然后主要主题我设定成兴趣、学历、梦想和专长。像树枝生长一样，用 Tab 键延伸出更多下层主题。这里可以依自己的需求做调整。你认为哪个主题是重点，就用图片或是一个关键字把它放进心智图中。那接着我们把内容一一填上去。通常是重点的地方会用图来做凸显。这边我用事先找好的图来做示范。OK， 图放好之后，我们还可以美化我们的图。这里通过右边的一些工具，可以修改线的颜色、粗细，让我们一眼区分出不同的主题。还可以插入一些像 emoji 的表情符号，加强一些重点或是特别说明。当然 ，SMILE 还有插入超连结、注解等辅助记忆和学习的功能，大家可以慢慢摸索。相信你也可以做出有自己特色的心智图哦。完成啦，这样可以当成简单的名片，让不认识你的人简单看过之后，就对你有了初步的认识啦。说不定还会印象深刻哦。以上就是这次的分享啦，我们下回见，拜。